TPET 深耕家纺细分领域10多年，自动四边缝技术不断创新迭代，推出一款适用于多种大小尺寸的超细毛巾自动化、智能化生产设备，助力产业转型升级，如沙滩巾、浴巾、运动巾、茶旗、干发巾等产品，都可以用这台设备实现。可根据客户生产需求，一次可上1片或多片毛巾，最多一次可缝制5片。送料、裁切、上商标、缝制、收料，全自动化完成产品加工，极大程度减少人力成本，且产品品质标准化，提升产品良品率。配备自动升降收料装置，降低人工劳动强度，可按需加装物联模块，实现设备数据实时采集，助力客户在线化管理，协同管控生产。